大名，要不要来？真谢谢你耶，冰火我的爱。宝宝想你吗？想想想，很想。你还没被邀请过生日趴？哎，说实话，我也没有被邀请过生日 party 这种东西，应该这样说，我这辈子好像就没有帮别人过过什么 party，去过什么 party，完全没有。